观之道为使者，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鸡蛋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必不可少的食物，有着全营养食品的美誉。别看价格不贵，营养价值却很高。鸡蛋富含蛋白质，可以补充身体必需氨基酸。在学校营养套餐里，也将每天1个鸡蛋设为硬件要求。但你要知道的是，吃鸡蛋也是有讲究的。有很多老人认为东西煮熟了再吃更安全健康，所以做任何食物的时候都会延长时间。但是鸡蛋煮久了，亚铁离子和硫离子会混合，变成另一种物质，鸡蛋本身的营养价值也就随之丧失了。而煮鸡蛋时间的长短也直接影响其在人体内的消化时长。3分钟鸡蛋是微熟的鸡蛋最容易消化，消化需要1小时30分钟左右。5分钟鸡蛋是半熟的鸡蛋，在人体内需要2小时左右。而随着煮鸡蛋时间的增长，消化1个鸡蛋所需要的最长时间可达3小时15分钟。有研究表示，5分钟鸡蛋不仅嫩香，且更有利于人体吸收营养。还有，煮鸡蛋的时候，水一定要满过鸡蛋，因为蛋白质在水没有浸湿的地方不容易凝固，会影响消化。同时，煮鸡蛋的时间不宜过长，因为如果鸡蛋在沸水中煮10分钟以上，蛋白质结构会变得更加致密，导致其不易与胃液中的蛋白质消化酶接触，而变得难以消化。另外，鸡蛋中的蛋氨酸会在长期加热后分解的硫化物与蛋黄中的铁发生反应，形成不易被人体吸收的硫化铁，造成更多的营养流失。煮鸡蛋用冷水煮，再用冷水中温煮，不仅可以防止蛋壳开裂，还能避免营养流失。水煮蛋、茶叶蛋、蛋炒饭、番茄炒蛋，鸡蛋几乎征服了我们每个人的餐桌。但是因为太家常了，人们吃鸡蛋也有着不少疑惑，比如生鸡蛋能不能吃，一天最多吃2个鸡蛋，土鸡蛋是不是更健康？针对这些问题，小关特意为大家整理了一些鸡蛋小常识，建议大家反复观看，增加记忆。首先是一些存在风险的蛋。1. 毛鸡蛋。鸡蛋在孵化过程中因受到细菌或寄生虫污染，加上温度、湿度条件不好等原因，导致胚胎停止发育的蛋称死胎蛋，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毛鸡蛋。这种蛋所含营养已发生变化，如果时间再长一点，蛋白质被分解会产生多种有毒物质，不宜食用。2. 臭鸡蛋。这种蛋不必细说，相信也没人会想吃。3. 散黄蛋。这种鸡蛋散黄的原因有很多，一般来说，不带异味的散黄蛋可能与运输或储存不当有关，这样的鸡蛋营养价值基本不变，可放心吃。但是若鸡蛋散黄且带有明显异味，则可能与细菌、霉菌通过蛋壳气孔侵入鸡蛋内部有关，不建议食用。4. 盐壳蛋。这种蛋因储存时间过长，蛋黄膜油韧变弱，蛋黄紧贴于蛋壳，若局部呈红色还可以吃，若蛋黄膜紧贴蛋壳不动，贴皮外呈深黑色有异味的，就不宜再吃了。5. 霉蛋。有的鸡蛋遭到雨淋或受潮，会把蛋壳表面的保护膜洗掉，使细菌侵入蛋里面发霉变质，这使蛋壳上有黑斑点并发霉，这类鸡蛋不建议食用。6. 有裂纹的蛋。鸡蛋营养丰富，一旦外壳出现裂缝、裂纹，很容易被细菌入侵。如果卵壳膜没破，可尽快加热后食用；如果卵壳膜破了，就不要吃了。接下来，小关还整理了大家提出的10个有关鸡蛋的疑问，下面一一进行解答。1. 蛋黄胆固醇过高，能不能吃？大多数人认为吃蛋黄会导致我们胆固醇摄入过高，吃鸡蛋时不敢吃蛋黄。健康的人不需要关注自己的胆固醇摄入量，且没有证据表明多吃胆固醇会导致高血脂或心脏病。
中国居民膳食指南2016也取消了每天饮食对胆固醇的限制。中国动脉粥样硬化性心血管病风险预测研究指出，通过对15个省份10万余人长期随访发现，适量使用鸡蛋者的总死亡人数和患心血管风险最低。另外，蛋黄富含大量钙、磷、维生素 D 等人体必需营养素，吃鸡蛋的时候可千万别把蛋黄丢了。2. 一天可以吃多少个鸡蛋？适量食用，每周3到6个鸡蛋即可。参考最新中华预防医学会2020年2月发布的《中国健康生活方式预防心血管代谢疾病指南》，对于每天到底能吃多少个鸡蛋，给出了这样的建议。健康成年人没有血脂问题的人，建议每周摄入3到6个鸡蛋。高胆固醇血症和心血管高危人群，建议每天摄入胆固醇量小于300毫克，约1个鸡蛋黄。如果平时喜欢吃动物内脏、红肉、虾等其他含胆固醇较高的食物，还要减少一周吃鸡蛋的数量。但如果平时正餐奶类、肉类和鱼虾摄入不足，或者正在健身需要补充蛋白质的，多吃几个鸡蛋也不用担心有问题。3. 吃生鸡蛋营养更丰富吗？有的人觉得食物加热后会造成营养流失，因此生鸡蛋营养更丰富。实际上，生鸡蛋不太好消化，而且也容易被细菌污染，有一定的安全风险。另外，蛋清中的抗生素物质也会影响鸡蛋营养的吸收，所以不建议生吃鸡蛋。如果你喜欢吃生鸡蛋，还是在口味和安全卫生之间权衡一下吧。4. 双黄蛋是打了激素吗？双黄蛋其实就是相当于鸡月经不调导致的，和激素无关。一般来说，鸡的一切情况正常，每天都会排出来1颗卵黄，就会产生正常的鸡蛋。如果母鸡连续2次排卵的话，那2个卵黄就会包在一起，变成双黄蛋，甚至还会出现3黄蛋之类的。双黄蛋和激素无关，和运气倒有点关系。5. 鸡蛋可以在室温下存放吗？夏天温度高的时候，鸡蛋在室温下容易变质，建议把鸡蛋放冰箱，这样可以储存1个多月的时间。购买有包装的鸡蛋时，记得看标签，1周以内的鸡蛋相对来说品质更好。6. 吃鸡蛋能补铁吗？鸡蛋黄中铁含量堪称丰富，但很难吸收，因为蛋黄中一种叫做卵黄高磷蛋白的物质抑制铁吸收，蛋黄中铁的吸收率只有 3% 左右。相对而言，通过吃红肉、动物血等方法补铁会高效很多。7. 蛋壳的颜色与营养含量有关吗？实际上，红皮鸡蛋、白皮鸡蛋都是好蛋。鸡蛋皮颜色是一种补磷物质，与鸡的品种有关，但二者营养价值没差别。红皮还是白皮，选个自己喜欢的颜色就好。8. 土鸡蛋营养价值更高吗？土鸡蛋是指散养的，主要以虫子、蔬菜和野草为食物的鸡。很多人都觉得土鸡蛋应该比养鸡场里圈养的、吃饲料的养鸡蛋更好，但检测数据并不支持这种推测。相较而言，土鸡蛋的蛋白质、碳水化合物、胆固醇、钙、锌、铜、锰含量略多一些，而脂肪、维生素 A、维生素 B2、盐酸、硒等略少一些。总体来说，土洋鸡蛋营养价值相差不大，但由于鸡吃食等因素，土鸡蛋中可能含有一些风味物质，让人觉得味道更好。9. 鸡蛋与豆浆相克吗？豆浆中有胰蛋白酶抑制物，会抑制蛋白质的消化，影响鸡蛋的营养吸收。但只要豆浆充分煮开，这种物质就会被破坏，不会影响蛋白质消化吸收。早餐喝豆浆时，请任意搭配白煮蛋、茶叶蛋、荷包蛋，完全不用担心。10. 鸡蛋过敏怎么办？鸡蛋过敏的人比例挺高，要警惕。
一项针对中国3到12岁儿童的研究表明，8.4% 的儿童有食物过敏，其中对鸡蛋过敏的人数最多，占所有过敏人群的1半以上。除了不吃鸡蛋以外，还要注意购买的加工食品里是否含有鸡蛋。一般食品标签上都会提醒标注含有鸡蛋或其他致敏物质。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观友们可以在视频下方给小关留言，喜欢小关的别忘记点击订阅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